我觉得本身其实要接受传承的这个接班人，你也必须要自己有一些想法，而且要想清楚这件事情。对，你今天回来不是为了要回来靠家里吃饭，而是你今天要回来是怎么样能够让这个企业可以持续永续的经营下去。创立于1936年的中美。的想法，而且要想清楚这件事情。对，你今天回来不是为了要回来靠家里吃饭。今天没能力，或是我没兴趣，这间企业由我来传承或接班的话，它可能会往不好的方向走。与其是这样，我倒不如请专业经理人，然后我就担任一个股东的角色就好了。刚刚提到其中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当初爸爸希望我回来就是国际市场的这个部分。我刚回来那个时候，我们其实只有销售香港，除了台湾之外，就是海外只有香港，其他的国家完全没有任何的一个外销的一个销售。那在这10年的一个拓展的过程中，其实我们在亚洲、东南亚很多的区域，包含中国这边，我们也透过跨境电商进到中国的市场。那我们也在新加坡这边成立了子公司，所以我觉得在这10年，我们的这个外销的一些成绩是有很明显的一个成长的。我们在